感觉很怎么样哈？那这个很痛苦、很高兴，那个就是放在这个很的后面哈，感觉很痛苦、很高兴这样子。那有好几种用法哈。那第二个呢，就是双重否定，这个在我们的主语里面也是常常用的哈。那这个也是很容易让人搞混，那个到底是肯定还是否定哦？好，有两种双重肯定啊，否定。那后面呢，我们会做一点那个复习，这个也是上一周跟上上一周，我们也是很怎么讲，就蛮复杂的，不是很好理解的，所以我们需要复习一下哦。再来呢，就是句型转换了。好，那我们就进入哈，我就介绍这几个内容啊。首先，我们来看哈，就是妈型的形容词，所以我们待会呢，我们会使用这个妈型的形容词哈。然后它的用法呢，就是在形容词后面加上 en。那中文的解释就是感觉，就是我的感受，感觉怎么样？感觉很高兴哈。好，我们来看看哈。妈型的形容词在我们的 PPT 最后面有哈，形容词的话，那如果说我们待会练习，我可能我会再贴上去哈，就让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像 masamara、mahamak 啊，这些都是妈，只要使用妈的，我们就叫做妈型的形容词哦。hamak 就是高兴，那它是妈型的。那我们这样，我们的这个一样，我们待会练习的这个结构哈，也就是这个方式哈，有四个方式啊，四个步骤哈。第一个，我们先选定形容词，然后它是妈型的，很 m 是妈型的，中文叫做高兴啊，高兴的。那我们先构词哈，因为它是妈型的，所以我们就是很高兴啊。那构词二呢，我们就是加上这个，我们今天要练习的哈，加 en，mahamagan，mahamagan 就是感觉很高兴哈。所以我们待会我们就是把这个 hamag 换掉，换成别的形容词来练习哈。mahamagan 感觉很高兴。那造句呢？mahamagan ko ina ni panay 啊，我先换一个简单的哈。mahamagan kaku 哦，最简单就是我觉得很高兴。mahamagan kaku 哦，主格哈，mahamagan 后面是加主格，mahamagan kaku，mahamagan 请让他觉得很高兴哈。那这里的例句哈，这里的造句，mahamagan 后面要主词嘛哈，mahamagan ko 谁呢？ina ni panay 哈。那这边刚好第一个练习哦，这个哭这个地方哈，mahamagan ina ni panay，有的部落好像我的部落，马格拉亥长滨那边可能大部分都会使用这个，有时候会使用 ina ni panay 哈。那我来说明一下哈，就是说，如果说大家有这样的疑虑的话，就我这边的这个提供一个说明，看看你能不能够领受哈。我们通常如果说我的妈妈哈，我的妈妈感觉很高兴哈，就是妈妈她可能拿到你送给她的薪水，她很高兴哈。跟几音呢？那为什么用鸡呢？因为是我的妈妈哈，所以通常我们在说自己的妈妈的时候，我们就用基因呢，跟基因呢，哦，在所有的句型都一样哦哈。那可不可以用跟古音呢？这个其实我们以前有讲过了，我只是现在再来重温一下哈，怕大家忘记。如果使用 Muhammad 跟古伊娜，这个伊娜就不是我的妈妈哈，就没有限定我的妈妈，就是所有人任何人的妈妈，就是别人的妈妈。我们 Muhammad 跟古伊娜就是我可能是只称那一位妈妈这样，所以中文翻译哈，妈妈感觉很高兴，那个妈妈
不是自己的妈妈，就是任何人的妈妈，所以会使用这个古伊娜。所以这个 Muhammad 跟吉伊娜跟古伊娜的差别是在这里哦。那这里呢，Muhammad 跟古伊娜你巴奈，因为她是巴奈的妈妈，所以前面用古哦，古伊娜你巴奈。可是呢，我刚刚讲说，在我们的部落哈，其实常常会习惯会用他们根基音啊，你把那我不知道像待会我再问哈，像那个谁秀兰姐或者是巴洛嫂他们，可能海岸的都会使用那个基因啊，你把那哈，但是我觉得它还是有差别哦。我这边来说一下哦，这里的这个马哈姆根古伊娜尼巴奈，就是当时那个处境之下，巴奈的妈妈哦。那不管他的妈妈是亲生的，或者是后妈，或者是他自己所认的妈妈，就是在那个当下哈，就是就是身为巴奈的那个妈妈，不管是亲生哦，只要他说他妈，他认为那个是他妈，那就是古伊纳尼巴奈哈。那通常我们讲说，那么根其伊纳尼巴奈这个就是指定的，因为那个鸡通常是指定的。那个鸡的话，通常指的就是巴奈亲生的妈妈，就是从他而出的那位妈妈哈。好，我讲到这边哈，这个虽然这个不是我们要练习的那个方式，但是我这边怕那个会有争议哦，所以我要稍微讲解一下，因为刚好讲到这个句子哦，这个“孤”这个地方。好，呃，希望大家理解哦。如果还不理解的，可以举手，我可以再说一次哈。那我就不继续讲解哈。那现在呢？我们就这个是 m 型的形容词加 en 哈，那我们再来继续讲另外一个哈，也是形容词的，这个是没有前缀的形容词，像刚刚哈，像这个 Muhammad Mararum 哦，其实还蛮多的了哈，反正只要有妈的，那这边呢 a t i t i m 它也是形容词哦，形容东西很酸哈。或者是angler 有没有 f a n c i s 有没有 f a n c i s g u n i a 所以它不用前缀哈，直接使用那个词根就可以了。Atim Atim g u n i g a s i 这个糖果很酸，有没有？它不需要前缀。f a n c i s g u n i h m a i 这个饭很香，有没有？所以我们不会说马 f a n c i s 不会加前缀哈。所以无前缀型的这个形容词呢，后面应该也有，所以待会我们就如果说你有 PPT 的话，可以翻一下哈。好，那我们的练习也是一样哈，因为它不用构词，刚刚这个是因为它是妈型的，所以我们需要构词哈，加上它原本的前缀。那这边呢，直接就加这个 en 了哈。啊，这节闷就是感觉很酸哈，感觉很酸。啊，这节闷好，那在句型使用的话，可能会呃感觉什么东西很酸哈，需要有一个主词哦。感觉猪肉很酸，那个猪肉就是我们的主词哦。啊，这节闷好，那不对，我刚讲错了哈，就是需要主格主词哈。好，那我们来造句，造句怎么造呢？一样就是主词，嘎固的话就是我哦，主词啊，其节目嘎固，多拉滴滴，我感觉那块猪肉很酸哦。方西森嘎固多拉很麦，我感觉哦，所以它的中文哈、都是感觉怎么样哦，感觉这个东西怎么样，所以这个你要形容的那个东西是放在这个感觉的后面哈、感觉什么东西很酸，那主格可以换成任何一个哈、啊，这节目是嘎造多拉滴滴
也可以哈。Pangsisin kaku tuna hamai, pangsisin ci ina to mitang-tangan ni panai dateng 也可以哈，但是有点复杂，所以没有那么建议哈。好，所以在 en 的这个后缀 en 哈，我们现在要练习的就是加形容词加上后缀 en，然后中文翻译这样子哈。那现在呢，我们来练习看看哈，各造一句哈。所以我们找一下就是妈型的形容词，还有无前缀的形容词，各找一个，然后就构词，然后造句这样子哈。那我们可以用口头的方式或者是书写都可以哈。好，开始。那我们今天我刚刚没有确认哈，我们今天有谁？有秀兰姐、Alex，还有巴洛斯。好，3位哈。好，那3位我们就来练习哈。这个形容词需要贴出来吗？需要的话，我要先离开，然后 copy 一下。好，我们现在准备练习哈。我还是好，谁先？巴洛是不是？好，那请巴洛。Mararum， 难过。Mararumen， 感觉很难过。Mararumenku baru rumahku， 我的心感到很难过。Mararumenku baru rumahku， 我的心感觉很难过。好像也可以这样说哈。通常我们只是讲个 Mararumenku， 还比较少讲，对不对？Mararumenku baru rumahku。我们会这样说吗？还是 gaku 就好了 ？gaku 就好了。我们比较习惯讲我而已嘛，哈。那因为好像说还有别的东西呢。我们后法律还有什么？什么法律做Mararumen呢？除非是asasa enggak kutu kamayaku asasa enggak kutu ayaku， 有没有？asasa enggak kutu dusuraku salah mararumku aku mana呀？对，我的意思就是说，像因为我们人啊会伤心的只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心嘛，所以通常我们就把那个心就省略了，就是直接讲我Mararumen gaku这样。因为我们讲说Mararumen gaku一定是讲他的心嘛，所以会省略啦。那所以那个保罗说的其实也是对的哈，只是说再来多此一举过来说那里，因为Mararumen gaku 当然就是指你的心嘛，对不对？Mararum 就指心呢。那像我刚讲那个asasa，这个是asasa的话是无形的嘛，它是没有前缀的，直接可以用asasa engaku to kamayaku asasa engaku to fumaku。asasa 有很多嘛，很多地方，所以可以指定啊，就是说哪个地方这样子。好了，那你的第二个是哪一个？没有前缀的。Sagatusan的秘书看。刚刚是 Ciplaken kakutura alupal。Ciplaken， 所以那个 Ciplak 是很涩嘛，哈，涩。所以你 Ciplaken， 我感觉那颗柿子很涩。保罗，你正在讲你的造句，讲一次你的造句。Ciplaken kakutura alupal。Ciplaken kakutura alupal。
我感觉那那个颗柿子柿子很涩，很涩哦。这个蔡宗涵会查得到 Black 吗？有几 bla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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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ck，是涩啊，等一下哦，几 black， 哎，真的有呢哈。没了，我以为那个是很口语的，结果还是有。有了，几 black 这样子哦，是 black，哎，就是口很涩这样。我们在吃那个柿子的时候，会好像那个舌头，或者说那个里面那个会卡住，也有脸颊的内哎，颊的会好像没有卡住，black 哎涩涩的，哎，好的，嗯谢谢保罗提供的句子哈。啊，那接下来换谁？Alex 吗？那其实，来着，妈型的话，马拉罗跟古娃娃你长大的小孩感觉很勤劳。马拉鲁根古娃娃尼巴奈，对，你刚是这样说吗？我是说长大，就是你长大，马拉鲁根古娃娃尼巴哇，你奈，长大，请长大马拉罗跟古娃娃你长大。好，我看一下，那你的中文翻译呢？长大的小孩感觉很勤劳。好，OK，那这个呢？无前缀的，你有找到吗？都蛮能嘎固杜拉拉烂。我觉得那条路很黑暗。哦，OK，谢谢。短慢也是形容词，然后是不需要前缀呢，然后加这个后缀 en，短慢能嘎库，我感觉很黑暗哦。短慢能嘎库，我感觉很黑暗。对于什么呢？杜拉拉烂这样子哈、哦。哎，好，哦，谢谢书写，这边有写了哈、哦，也贴了。是其实我请问你一个问题哦，就是上一堂课你有讲过，在你的那个生活绘画里面，那个触摸的单字不是 the thing 吗？ the thing，哎是 the thing 吗？哎，你常用的那个字是 the thing。触摸嘛，the 对对对，thing，哎，好，来请示。所以你要问这里是不是对，因为那个字我一直记不起来。 ，the thing 跟嘎巴，嘎巴。？the thing，the thing 就是触摸嘛，碰。啊，个 the thing 像就是触摸是 the thing 是属于东西了，嘎巴是属于人了。嘎巴。个 the thing 固然慢，只能用在东西啊，我们那边的话，人也是可以，还是要像那个我们小时候不是会那个来，我们那个我不在家公个 the thing 固然不是很排皮，或者说去闹别人，没有一直这样，哎，一直这样，也是对了。然后那个妈妈说：“啊，个 the thing， 啊，个 the thing 就是不要碰啊，不要惹他这样。”有那种意思了，有了，不要惹他，不要碰他。比如说阿公马不在家公个 the thing 家公买了。对，这样我们那边是可以用在人身上。那东西也是可以，不要摸那个东西，有没有？那个东西很贵，啊，个 the thing 多啦man 多啦 delivery 这样。delivery 这样可以哈，那个 Alex。老师，那个就是你有寄过我们那个补充资料，里面是写哈嘎，那个也是触摸的意思哦。我那个方言表咯，哈嘎在哪里啊？在那个补充教材，就是有一个 PDF 档的，在 LINE 里面有一个 PDF 档的补充教材，然后里面的造句是用哈嘎。哈嘎，譬如说哈嘎，对，就是譬如说，马迪亚几嘎糟啊，哈嘎笨，摸起来像嘎糟这样。
哎，我们等于了过哈哈嘎还是哈嘎？哈嘎，后面有一个 P， 哈嘎就是范例3，后面有一个 F 了。啊 ，P 哈，哈嘎就是触摸嘛，对不对？对，这个是方言别，这个好像是谁提供的？好像是方言别的呢，我们等于好像是谁？秀兰姐吗？还是谁？哦对对对，因为我自己也不习惯用这个哦，因为我翻那个主语乐园找不到这个字。哦。蔡宗涵那边应该也有，应该有。对，蔡宗涵博士的那个哦，萌点应该有。哈嘎哈嘎，这样我想起来了，这个好像不是海岸的，哦，不是韩，对马来阿扎，对，好像是不是秀兰姐？秀兰姐在吗？嗨，你说多少？哦，哎，好，我讲那个mauning kaku tubudoy ni Lais， mauning kaku tubudoy ni Lais， 我觉得不，Lais 的衣服感觉很脏。好，感觉很脏嘛。我宁愿把骨头覆碎你。不对你 Lais， 哪意思？那没有前缀的呢？无宁啊，无宁，你刚是马乌宁哎，你那是妈型的。mauning mauning 然后 mauning， 我们有两个嘛，一个是妈型的，一个对，是无前缀的。你有找到吗？有帮牺牲kaku tu hana， 哎，我感觉花很香，很香，对对对，所以这个其实不会难哈，这个加后缀 en 的，然后变成这个感觉怎么样，感觉怎么样，其实还蛮简单的，所以我们可以把那个，我看一下哈，哦，那个 Alex， 对对，那个书写有扣上去了。哎，对了，秀兰姐，我问一下哈，那个 hug up 是不是你们的习惯用语？不慢。那个 hug up， 那个你看那个讯息栏，哎，我们没有讲到 hug up 呢。哎，那 hug up 啊 ，hug up 后面是 P 呢 ？hug up 触摸，我们的是 rapat 呢 ，rapat 我们的是 rapat。像那这个是哪里的？是花莲的吗？是我们的是 rapat 的。所以它其实跟那个 hug up 也好，或者是说 the thing 都有一样的那个感觉了。方言别，哎，可能是方言别，对，也有 the thing 啊 ，the thing， 也有 the thing， 也有 kappa 啊。好 hug up 是几年？我们等于嘛的呢 hug up 是好像可能是花莲的哦。哦，没有 hug up 呢。你刚刚讲那个 the thing 才是哎。the thing 打 kappa 都有。the thing 啊，那个跟那我的忙一这样子。哎，那会不会是秀姑峦溪的？会不会是秀姑峦的？应该呀。可能哈，我们这边有秀姑峦的吗？没 hug up。可能是秀姑峦的，因为蔡博士那边如果有写的话，应该是有，不知道是，要么就是部落习惯用语，要不然就是雅群的。但他们就新验的，大概多少了？像那个我那个 Alex， 你看我们海岸是用这个啦 ，the thing， 哎，常用的，对，赶快记下来。蔡宗涵那边会解释什么 ？the thing， 对啊，他写触碰、触摸、触动、碰触，碰触。哎，他还有一个用法叫做感动。哎，这个就蛮奇怪的哈，感动嘛，呀哩，嘛的 thing 法律，这个可能是会不会是那个？因为这种说法很有可能是圣经的说法，因为我们圣经都会讲说，我的心被圣灵触摸嘛，我的心被圣灵。这个有触摸的意思哦。哎 ，the thing 对啊，是哦。所以可能对，所以可能是圣经的用法，就是触碰，我的心被触碰了，所以就会感动这样子，所以他使用这个 the thing。哦。好，对，那我们就往后了哈。
哎，等一下啊，努库尔请假吗？还有谁？哎，我真的好不，OK，好，那我们现在就使用那个双重否定了哈。双重否定就是这个也常常讲，而且呢，我这个也很容易，就是如果我们没有好好想过哈，很容易会搞混。那双重否定，我们用数学的逻辑来看哈，就是不加不等于要，对不对？不要不就是要嘛，所以那个主语负负得正的意思哈。那我们的主语也是一样，在跟在，它这个字哈，在爱跟在，这个就是双重否定。在爱不是否定词吗？然后这个跟在也是否定词，所以否定加否定就是一定的。哦，这个那个思维逻辑是这样子哈。所以我们说在干炸，所以我们就翻成一定这样子哈。好，那我这边呢，我们来试试看哈，练习一下。我这边使用这个也是一样妈型的这个动词哈，烦纳，那它是妈型的，所以我们变成动词的话，我们就说马烦纳，马烦纳就是知道。好，那如果加一个否定的，在一个烦纳就是不知道，对不对？在爱嘛。那这个为什么变嘎哈？因为通常我们的否定词前面、后面的这个妈就会变嘎，所以如果是咪型的，就会咪变 b， 所以我们常常会讲说咪 b 妈嘎，这样有没有？我们常常这样背嘛，咪 b 妈嘎这样，所以这个否定词加上去，那个妈就变嘎，所以我们说不知道的时候，在一个烦纳就是不知道哈。好，那现在呢，我们把这个在爱哈，我现在只是讲它的那个逻辑哈。我们现在把这个在爱个番纳，我们把它简化。简化的话，这个也是在部落里面常常讲的啊。在个番纳，这个番纳个姑，我不知道这个番纳。其实我们也反而很少讲那个在爱个番纳个姑，这样这个有一点那个有点不够口语哦，所以我们在部落常常讲的是那个第三个这个番纳个姑，哦，就是我不知道哦。扎卡法纳这个是简化的哈，所以它是在爱等于扎这样哈，它是简化的。好，那这个不知道，所以它还是否定的嘛。我们现在要开始就是再加一个否定，就是双重否定哈。那你看呢、我们从这个扎卡法纳第三个哈，扎卡法纳前面再加一个扎爱哈。刚刚的杂爱已经简化了哈，第一次的杂爱已经简化成渣，那我们现在再加一个杂爱，然后呢，那个渣的前面再加上干，就是这个干哈 ，KAN 哈，栽干渣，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栽干渣，就是双重否定哈。为什么是双停？就是它的逻辑就是这个渣，因为它已经是被简化的哦。那在爱前面再加上去的话，我们那个渣的前面再加上这个干渣，这样哦，干渣就是 KAN 这个字母哦，干渣再干渣。好，那后面也是一样，嘎发那一样也是保留下来哈，再干渣嘎发那。所以它的中文翻译哈，如果一个字一个字去对哈，就是不会不知道哈，所以会两个不，我不会不知道啊，所以它的言下之意就是说一定会知道哈，所以我们要翻的这个方式，我们使用这个后面的一定知道哦，在跟这个翻那就是一定会知道，一定知道。一定会知道，我们可能加一个会啊，一定会知道，在跟这个烦恼去保罗多 smart 啊，好，哎，刚好例句就这样了，好，那我们就来造句哈，这个造句我来念一次，在跟这个烦恼去说，好，我
我先念到这边，在跟这个法那基数，我们就说你一定会知道哦，在跟这个法那基数，你一定会知道，知道什么呢？那件事，多拉什么？在跟这个法那基数多拉什么？你一定会知道那件事，这样子哦。好，这个是第一个用法哈。我先看一下后面，看看会不会很多。哦，那我一次讲完好了哈。我先说明一下，然后我们待会再来一个一个练习啊。好，这个是第一个哈，得跟着。那第二个哈，这个也是无前缀哈。刚刚是妈型的嘛哈，妈型动词有前缀妈的。那第二个呢，也是不需要前缀的哈，无前缀的动词呆啦、呆腻啊，没有？在一个呆啦是一样哈，如果是否定的话，一样就是前面加否定词，后面这个呆啦前面要加上嘎哈，在一个呆啦，好，在一个呆啦就是没去或是不去哈，不要去的意思哈，没去或是不去哈。那简化也是一样哈，它的过程就是把这个在爱简化成在，这个呆啦，没有去或是不要去，好，没有去或是不要去都可以啊。在一个呆啦，咋个呆啦？好，那一样我们再变成双重否定的话，一样这个在前面也是跟刚刚一样哈，跟在跟在哦也是一样，在跟这个呆啦就是不会没有去，或是不会不要去哦，不会没，就是双重否定哦。那双重否定的话，就是一定会去哈，所以我们要背的是这个啦，一定知道，一定会知道，一定要去，一定会去哈。好，例句造句啊，在跟这个带来技术也不送，像那个你们的 PPT 哈，因为我这个是改过的，刚刚才改，你们 PPT 可能会少一个基数哈，你们自己再加上去哈。在跟这个带来技术也不送。你明天一定会去台东，或者是你明天不会不去台东啊，不会不去台东，那就是一定会哈。在跟这个带来给属于不送好，所以这个没有前缀的这个也是一样是可以使用的哈。好，那我们再继续看哦，双重否定，好咪型，所以我们是待会是咪型、妈型，还有中缀，中缀有吗？好。嗯，看一下哈。如果是中缀哈，我看这边没有例句哈。我先把这个咪型的先把它讲掉哈。好，能弄的话是咪型的，咪能弄就是看，主动动词哦，看咪能弄。否定的话呢，我们刚说咪比妈嘎嘛，所以否定词后面就是把咪变成 b，在爱边的弄就是没看到，或是呃不要看也可以哈。这边只有讲到没看到，或是不要看，在爱边的嫩，哦，没看到啦，就讲没看到就好了哈。在爱边的嫩，好，那简化，在边的嫩，啊，其实我们是几乎所以几乎我们都是使用那个简化版的，在部落，在边的嫩就是没看到哈，没有看到也可以，没看到，在边的嫩，双重否定呢，也是一样的方式。在干炸就变成这样哦，在干炸变成能不会没看到，那就是一定看到了。好，好，我们来造句哈。在干炸变成能技术多拉娃娃，对呀娃娃。好，在干炸变成能技术，对呀娃娃。好，你一定看到那位小孩哈。那这个我要解释一下哈，这个我们在很久以前有讲过哈，这个毒呀。读你读了有没有？那我这边
我不要问哈，我直接讲哈。我们刚刚讲说这个哈，毒鸦这个哈，当我在说这句话的时候，在跟这边的那个说毒鸦娃娃哈，那个娃娃没有在我的眼前哦，我只是在说一件事哦。可是那个娃娃呢，根本就是如果在跟你说话，我跟你说在跟这边的那个说毒鸦娃娃，那我在跟你说话的时候，那个我讲的那位小孩没有在我们的眼前。哦，是因为我在说这件事而已，在哪里呢？不晓得，反正在任何地方就对了，就在我们眼前。那如果在我们眼前的呢？如果说我在跟你说话，然后这个小孩在旁边，啊，那我如果跟你说，在干这边的人就是杜亚娃娃、杜拉娃娃、杜尼娃娃哈，就是在这边的。那如果有一点距离呢，杜拉娃娃，那杜亚娃娃呢，没有在我们眼前的哈，没有看到，不知道在哪里哈。我只是在说这件事，跟你说这件事。那个小孩可能在家里，在任何地方这样子好了。所以这边的这个毒亚是这个意思哈。好，所以这个还是有一点处境哈，需要考虑到处境。好，我们再往下。好，所以我们待会就准备练习哈。我们要练的就是把这个动词换掉而已哈，把烦恼，把那个烦恼换掉，那这个也换掉哈。那这边可以使用那个，刚刚这边有写到哈，就是中缀的话，中缀的话怎么使用呢？跟这边一样。好，我来做一个示范哈，比如说 rumakat 好了 rakat 动词 rakat 哈 rakat 是中缀 om 的哈 om 型中缀的，那变成动词的话应该是叫做什么 rumakat 对不对 rakat 然后加上 om 就 rumakat 它是变成主动动词哦，就是走路。那 在rumakat 哦，这是加中缀哦，所以它使用加哈不这边的话，它跟这个咪型、妈型会有点不一样哦。你看哦，像妈型的话，妈发那，它只是把这个妈变嘎，哦，就是但是妈不见了，对不对？它只是从妈变嘎。那咪的话呢，咪变 b 哈、哦，可是中缀呢，那个 om 还在哦，在埃嘎鲁玛嘎有没有？在埃嘎鲁玛嘎就是没有走，没有走，没有走路哦。好，那双重否定呢 z a k a r u m a k a t 哦，如果用 rakat 可不可以想一下哈 z a k a r a k a t 好，我们先使用有中缀的哈 z a k a r u m a k a t z a k a r u m a k a t z a k a r u m a k a t 好，都是用嘎哈，中缀的话都是用嘎 z a k a r u m a k a t 不会不走路哈，就是一定会走路啊。所以造句的话 z a k a r u m a k a t 解 barus 以拉兰啊，巴那个巴路一定会在路上走路这样子哈，大概是这样子哈。所以这个我们看，因为没有写上他的那个范例练习啊。好，那我们就三句吧，三句哈，就是咪妈，然后 的咪型妈型中缀的三个练习哈。怎么刮要？反正我们练习的时候，我就是一页一页这样练习哈。好的，我大概说明完了哈。我不给了，我不给，不懂，哇，咋个不给了？不懂啊，哎，所以你直接讲到第三了嘛，在卡不给，对不对？哎，对啊，可是你看哦，不给是不会，对不对？不给是不懂或是不会嘛，哈。不会不懂啊，对啊，可是你的翻译少翻了呢，慢，你会变成那个三重否定哦。
你知道吗？哈，我知道啊，哎，好的。那你这边翻错了哦，阿曼因为你说 Zagafugil 不，你要怎么翻？这个不给了，哎，不会不懂，不会不懂啊。哎，那双重否定啊？其实你现在已经双重否定，我前面我第二句就开始第三句就开始双重否定了。哎，然后再来一个否定呢，在爱跟 Zagafugil 变成这样，对不对？对对，你会怎么翻？再干这个不给，我们用再干这后面的，个不给了。我们用后面，反正我们只要记得哈，在干炸我们就翻成一定了，对不对？慢，呀，在干炸里，我们就是把它固定，就是翻成一定。在了，所以你的那个在干炸嘎不给了，你要怎么再干翻？这个不给一定会知道嘛。哎，是吗？少了一个哦，你的是三重否定哦。你看，并不会知道，一定不会知道，你的是知道，一定不会知道一定，不会知道啊，或者说一定不会懂也可以哈、一定不懂啊。哎呀，一定不懂也可以。来，赵军长，有个造句手，慢，造句，再干这个法，再干这个不给结束过了。地理哦，中文的，你一定不懂那个字，那个字你一定不懂啊，你一定不会懂。你一定不懂那个字，这样子哈、对啊，好，那个法律很厉害哦，法律很厉害，就找到那个否定词、否定的那个单词啊、那个 forgive 是不懂或不会哈、forgive，哎，它有弹舌吗？那个法律好像没有弹舌哈、啊我forgive 我单词了 forgive 而已嘛哈， ，L 啦 L，来 forgive。哎呀，所以那个我再解释一下那个法律哈，那个法律他选那个字太好了哈、马 forgive 就是他本身就是不懂，不懂，或者是不知道也可以。马 forgive 那个我不知道哈。那我们这边因为我们用双重否定嘛，所以 zaga forgive 直接到第三个哈。我直接跳了，哎，zaga forgive 就是不会不懂，不会不懂，哎呀，哎，不会不懂，已经双重了哈。好，再哎呀，加一个 zaga forgive 就是三个不会了哈，所以还是一定不会。因为对，双重否定的话就是一定嘛，哈，哎呀，双重否定就是一定，然后还有一个不，所以就是一定不会，一定不会，哎，一定不会知道，一定不会懂，这样。好，因为一定不会懂那个句那个字来的。的意思。那我们先咪的好了哈，咪型的，你那个个把那首咪的，只能用形容词吗？人是看没有看啊，动词啊，我们刚刚不是都是动词吗？哈，来动词，你是不我这样好了，我们也不要限定动词或名词了。米利波是米利布就是照顾、照护。来打，在米利布没有照护，没有照顾。嗯，来了，对，但是大家个第三句一样嘛，哈，在那个是简化了。来，在米利布没有照护一样。好，双重否定，在跟在米利布是马要是难的啦。中文啥？中文分一个，马要一定不会照顾他的妈妈。哎，你没有三重否定，你只是双重否定呢。啊，在干炸，对啊，那个马要一定会照顾他的妈妈了。还在干炸比利波
吉玛要吉伊哎，南宁啦，这干这比利不吉玛要吉南宁了。吉伊南宁啦，这样子哦。对，好，我这边我把那个巴勒的写一下哈，因为他那个稍微让大家看一下哈。扎，这样扎，ai 干来干这比利不干扎比玛要利比利比利不利不吉玛要吉伊那安好。哎宁，等一下啊，宁拉，吉伊那安宁拉，好，这样子哈。哎来跟着比利布吉玛要吉伊那安宁拉，好，对，好。那如果我们用那个呢，像这个刚刚的中文翻译是马要一定会一定会照顾他照顾他的妈妈，他的妈。妈。哎，那吉玛要，是不吉玛要都，如果我们用那个呢，慢在跟着比利布吉玛要都伊那尼拉，可不可以？这样你听得懂吗？我听得懂啊，也是一样意思，对不对？一样意思啊，都伊那尼拉，这样吗？哎，一样意思啊。什么要对哪里了？所以这个只是那个格位标记的不同的使用方式哦。吉因的暗示，吉因的安宁让。对，中文翻译哈，我看一下，这中文翻译会不会有差别？吉玛要都因哪里了？吉玛要吉因的安宁了。中文翻译都一样啊，这个没有什么差别，它中文翻译都会一样，还是？我的在海都哎，那我们在看中缀，给他公的中缀数，你有想到吗？鲁马修，哎，所以哎拉修，好，我们从那个词根是拉修嘛，哈，它是名词，然后动词拉修，鲁马修，好，哎呀，动词就鲁马修，所以还有鲁马修唱歌，然后我们直接到简化这边好了。这个马修，鲁马修，哎，没有唱歌，没有唱歌，或者是不要唱歌也可以，不去唱歌意思。好，双重否定。这个马修，好，造句。这个马修个故意鲁马，我在家里一定会唱歌，一定会唱歌。哎，所以你刚刚你是在干炸还是在干炸？你们习惯是用什么？在干这，在干炸嘛，在干炸加鲁马修加故意鲁马，哎，我在家一定会唱歌。会唱歌，对，哎，好是。那谢谢法律场提供的这个例句啊。我先把这个拉丢，你刚是用拉丢，然后变成鲁马丢这样子哈。好，怎么多少？是。马鲁多卡古哟。哎，马鲁多说，你已经3个了嘛？哎，所以我们这样子哈，我们先用妈，然后咪，然后再中缀这样子哈。咪妈咪中缀这样，好的 ，Alex 可以吗？要不要试？该是妈形动词的，在干扎嘎达瓦尔吉马要读米哈维基山读白树。好，在干扎嘎达瓦了。哎，你是用达瓦了是不是？是嘎达瓦尔。
再跟这个达瓦了，然后呢，吉玛要然后都米哈维基山都白素起码要都米哈维山。都白素。好，我写一次哈，我帮你写一次哈，就是也让大家看一下。哎，我看一下，这样子哦，我还是你写，我写，对对对对，让我写。好，因为什么会叫那个 Alex 写一下哈？因为可能有一个要修正，后面的前面是用对了哈。好，我来看一下哈，我们看一下那个讯息栏呢，在干扎嘎达瓦了哈，这个是没问题哦，就是一定达瓦就是忘记哈，就是一定会忘记。在干扎嘎达瓦是马要杜米哈维吉兰，米哈维吉兰是所携带的。然后现在在跟这个达瓦好，这边哈，在跟这个达瓦了，这边我想一下哈，在跟这个达瓦了，起码要读米哈维吉兰白数，好，哦，好，就那个度要改成哈。好，米哈维吉兰白数，所携带的钱就是米哈维吉兰白数。那马耀所携带的钱叫做米哈维吉兰我单独翻马耀所携带的钱会变成米哈维吉兰尼马耀白数哈，我这边写一下哈，想一下。好，我现在抛一个上去哈，这个其实只是一个那个词组而已哈，这个不是，就是这个想一下，这个只能当词组哈。我现在破的这个 Mihawikitan Nimayal Abaisu 哈，就是说马耀所携带的钱哈，其实跟那个为什么会这样改哈？因为我是单独翻那个马耀所携带的钱，叫做 Mihawikitan Nimayal Abaisu 哈。那如果在句子里面哈，在那个 Alex 所破的这个句子里面，在跟这个达瓦了，他是说，因为他这边是马耀一定会忘记他所携带的钱哦，因为他是在句子当中哦，所以我现在抛的这个是没有办法放进去这个句子里面这样使用哦，所以正确的还是这个 Alex 的这个用法哈，在跟这个达瓦了去马耀多米哈维吉山白树哦。起码要多哈维基山白树所携带的钱哦。好，我们再来看，刚刚是妈型嘛？好，咪型的话呢？咪型，在甘蔗比利时技术读形系，你一定会拜访老师。好，所以 Alex 用的词根是 research 哦，research 是拜访，这样子哦，拜访 m i l i s 它是咪型的哈 m i l i s 所以在加上否定词之后要改成咪变 b 哈，在甘蔗比利时后面怎么忘了？在甘蔗比利时读形系谁？好吧？就是你一定要不会拜访老师。要不要好？在甘蔗比利时技术读形系哈，要加个主词哈，技术。在甘蔗比利时技术读形系，你一定会拜访老师，这样子好。中缀的你有想到吗？中缀，
在甘扎嘎古马恩古布西杜拉福定。哦，好，谢谢。在甘扎嘎古马恩古拉布西杜福丁哦，在甘扎，诶，你刚刚好像是福丁放在前面是不是？在对，我甘扎放最后面。后面嘛哈，在甘扎嘎古马恩古布西杜福丁这样哈。好，谢谢 Alex。好来，好，我们换那个秀兰老师，秀兰姐，哎，你是多少？我讲马达瓦，哎，达瓦，马达瓦笑嘛吼，在甘扎马达瓦西拉杜拉丢努娃娃，好，他一定不会笑小孩唱歌。在甘扎格达瓦金拉杜拉丢努娃娃，杜拉丢努娃娃，好，这样的话好像很怪，对不对？在甘扎格达瓦金拉杜拉丢努娃娃，嗯，所以这个拉丢你会翻成什么？唱歌啊。如果可能，我知道你的意思，但是你的中文翻译不太适合，应该用说他的歌声。哦，多拉丢，因为这边哈，因为多拉丢努娃娃，因为你把这个拉丢变成名词了，歌声哦，哎，就是他的唱的这个，不会笑小孩的歌声哦。对，要变成歌声了。歌声哦，哦，对，哦，在甘扎嘎达瓦金拉多拉丢努娃娃，哦，就是小拉丢努娃娃。我们通常哈，我们因为这个以前我们也有讲过，就是说那个拉丢，它有一个。拉丢的话，像我们会说它是歌，哦，我们所唱的那个歌，哦，就是那个我们所听到的。那另外一种就是歌声啊，所以我们会讲说，反正古拉丢艺术，不是说你的歌很好听哦，会有两种意思啦，一个是说，哎，你的歌好好听哦，可能讲的是说你写的歌，你写出来的歌好好听哦，而另外讲说，哎，你的歌声好好听哦，这么听过来 TV 就，所以我会有两个意思哦。那这个怎么分辨哦？只能当下才知道。好，就是那个处境在的时候才会知道说到底是歌还是歌声这样子，对不对？对。好，那我们用咪呢？弄咪的。好，咪型就是苏力，咪苏力。在甘扎比苏力古拉娃娃多，扎图达丹尼拉。扎图达丹尼拉不是扎图达丹尼拉，扎图达丹尼拉。那小孩不写他的作业。我们的那个翻一定要用一定哈，在甘扎我们就翻成一定这样的。哦，那小孩一定不写他的作业哈。是这样。必须率不是写吗？嘿，所以在甘扎必须率是一定会写哈。哦，一定会写。所以秀兰姐，你好像跟我有一点一样就是我对那个在甘扎啊，有时候我自己会搞混所以我们现在要这样子啊，我们现在要养成习惯，就是在甘扎我们就把它想成一定，好。在甘扎我们就以后就是记成一定这样，然后然后后面看看是什么，在甘扎别人就看就一定会看，那必须率就是写嘛，一定会写，所以这个就变成一定会写，一定会写他的作业，大概是这样啊。那我们再看你有中缀的吗？有呢，等一下哈。好。嗨，卢瓦，这样有听到吗，老师？有，卢姆瓦，卢姆瓦起床，在甘扎，enam mai kutuki卢姆瓦杜达巴，他一定会6点起床。那如果这样讲呢，在甘扎嘎卢姆瓦，然后我们的主格吗？可是你的主词主格是谁？主词大古
还是金拉？在哦，跟这个鲁木啊金拉，金拉，还要有个主词哈，在跟这个鲁木啊金拉，哦，如果是加上那个数字几点钟的话，可以吗？就在后面了，就是那个哦，主词的后面，在跟这个鲁木啊金拉，都 N 麦我都给，那么都可以这样子吗？那要不要讲早上？也可以啊，你要指早上就是那么都可以 no 爸爸正这样吗？ no dapat 哦，还有就是几点什么的几点钟这样，早上6点，所以我们用那个bina no kalahokan 或者是 no igor no kalahokan 也可以哈，我们就把它放在后面这样子。好的，我们老师先你再讲一遍好吗？在甘蔗再跟这个鲁木啊鲁木啊金拉对不都，对？哎， enam atuki no 爸爸 dapat，正还有 no 沙哦，发也可以哈。好好好，哦，刚 enam 好我刚好 atuki 来颠倒了，要 enam 先讲 enam 那个鲁 atuki 木啊才对哈，来，还好，我们先好，休息一下哈，我们8:12回来好了，8:12，好，休息一下。
Asa, Hirata kita. 哎，hira tu， Asa, kata bang kita hao. 我们就往下。我们刚刚都练习完了嘛？好，我们刚刚讲到那个双重否定嘛，除了那个在刚在一种哦，在刚在就是一定好，那还有另外一种使用方式哈，也是这个也是这个比较偶尔才会听到了。那这个其实像这个在刚在或是啊嘎嘎在哈，这个好像在感觉上哦，在意思上好像差不多，但是在甘蔗比较常听到哈。那阿嘎嘎蔗这个偶尔才会听到。那但是虽然它的感觉哈，就是给我们的感觉好像很像，不过在中文的翻译上，我们还是需要有差别。那事实上它的意思还是有差别啦。那这个比较强烈一点哦。因为它有那个阿嘎哈，我们再回忆一下哈，这个跟我们前面教的都有关系哦。像我们前面讲到那个在爱的时候，通常只是否定而已，对不对？你看哦，我们说在爱比努盖基，就是当我们使用在爱的时候，只是表达那个否定而已。可是当我们在使用阿嘎的时候，通常是在什么时候，知道吗？还记得吗？都是在那个起始句的时候，阿嘎宾阿诺，不要喝水，都是命令的。所以这个阿嘎出现的时候，通常都是比较强烈的，就是不行、不可、不能这种的哈。所以它比那个在爱跟在还要强烈哈，那个感受上比较强烈一点。好，那它的用法呢？这样看好像是一样的哈，跟刚刚我们练习的那个方式都一样的，所以我就不要解释那么多了哈，我们就直接练习看看。刚刚这个在跟这前面我也是用马法纳哈，那这边我一样用马法纳哈，看看这个翻译上感觉上有没有不一样哈。那我们先看一下上面好了，阿嘎嘎扎哈。那我先说一下哈，尤其像今年有考高级的哈，这个我不是很确定，就是我们海岸不是没有这个嘎烙吗？哦，对不对？我们海岸没有那个嘎烙这个眉毛，我爱哈多努修古兰呢。可是哈，为什么这边要写哈？我们可能会写，可能待会再确认一下那个蔡宗涵，可是蔡宗涵的那个词典好像海岸跟秀姑兰好像都放在一起，所以我不知道会不会有那个，如果从我们海岸的习惯写法的话，会变成 KAECA 这样，这样，我不知道有没有，我确认一下啊。老师，我们那个什么，南师阿美也是这样的，也是用眉毛是不是？用不是用哦，就是那个眉毛嘛，还是哎，用对那个，哎，我们没有那个眉毛，我们是用那个一那个字母的一啊？哦，嘿嘿嘿，嘎这，可是我这样查一五下哈，毛二，我们也是用我这样嘎这样查的话，蔡中涵词典这边没有，蒙语的话没有，所以他如果用那个呢，用那个用一就有了。嘎烙呢，用嘎烙的也没有，用一呢，嘎也没有哎，所以，但是有没有这个字呢？确实是有的，所以为什么会没有？因为其实它很少，就是光我哦，虽然我今年25岁了，但是还是听很多哦，就是说很少听到这个嘎赞这样子哦。好，那我只是说提醒一下哦，就是说其实这个嘎扎也是可以用在在嘎扎，哎呀，也是有嘛，对不对？可是那有啊，个通常是这个啦，通常是在嘎扎啦，甘在嘎蔗，扎。
因为我们都把它混用了在干炸，但是像很多老师还有耆老他们把它分类出来，就是在干炸是比较常用的这个发音啊，在干炸这样子哈，然后这个阿嘎嘎炸这样哈，很少，很少。那这个我刚几乎没有。我这里先说明一下，就是说海岸的那个拼写法啊，书写法没有那个嘎烙嘛，我古嘎烙没有嘎烙的话，所以它是用 get 是不是？用东奥，你看那个，就是那个用东东奥，或 get 就是那个一点，像朱显老师这边有写到，所以这个是蔡宗涵的吗？我看一下，我确认一下啊。东奥的，还有东奥才有，所以它是用嘎烙没有，嘎烙没有哈。那所以这样看的话，因为蔡宗涵老师好像就是海岸的嘛，对不对？马兰的，所以他是使用那个猪啊嘎扎，所以它这个跟这个阿嘎嘎扎是一样的哈。那没有关系哈。我们先使用这个有眉毛的哈，有这个嘎烙。我讲的那个嘎烙就是眉毛了。海岸说嘎烙就是眉毛，因为眉毛啊，我们是形容它的样子嘛，很像眉毛这样子。对啊，东奥就是一撇嘛，一点是一样的意思。那像有的老师他会讲那个一点哦，那个他们用 geset， 就是用 geset， 没 geset 这里绑紧，因为他描述的是那个，因为我们每次有那个喉塞音的时候都会 geset 有点打鼓捞里，打鼓捞，麻烦呐，这样有没有？喉塞音啊，喉塞音啊，他们是形容那个用 geset 这样，那个所以可以念得出来的话，就会有那个伊拉古拉东奥。你是用东奥嘛哈？哎呀。你是自己发明的，还是说有别的老师？有那个语调就有了。我是说这个名称。哪个啦？呀，东奥喊的是这个名称啊，你自己发明的，还是有老师这样讲的？以前有一位老师讲的啦。他用东奥是不是？他用东奥去称呼他嘛？重音啊，那个是重音东奥。那对啊，类重音啊。那如果说，因为有的老师会称那个一点，称它叫，因为那个老师已经走了，所以它是一样的哈。所以你只要听到那个东奥，你说格的话，我是第一次听过了。对，就是一点。那东奥比较好讲啊，是字啊，反正都可以。跟嘎烙是一样的意思嘛。对，我只是提出来这个喉塞音呢。嘎烙是讲那个眉毛了，这个喉塞音。好，那我们现在来看哈，阿嘎嘎扎这样哈，我们一样先使用那个 PPT 的哈。好，就是不能不哈，不如不，莫如不。好，所以你看啊，猪啊嘎扎，所以那个猪啊其实就是否定词啦。那个讯息栏这边，猪啊就是阿嘎，猪啊它其实就是双重否定，那就是猪啊好像有一个方言表示不是。那个是好像部落的，不知道哪个部落的。有一个部落头目说：“猪啊，还来跟我讲猪啊。”对，好。他说：“我说猪啊是什么？我们是哪里？你们是什么？不是，叫不是。在否定的意思。不是这样。那我们来看看哈，它的那个逻辑其实跟刚刚的一样哈，一样我用麻烦我的讲太多，只是很少用，几乎没有用了。在一个翻那否定，然后简化的这个翻那，然后呢双重否定，它用阿嘎把那个在爱换掉了。对，阿嘎在爱变成阿嘎，但是呢它那个炸前面用那个嘎炸那这个会不会是那个方言别的问题？我不晓得，反正就有两种，一个是在干炸，然后一个是
阿嘎嘎扎哦，其实很像哈、只有那个扎爱跟阿嘎哈，但是那个阿嘎我刚才有讲了哈、为什么中文翻译会不一样？因为它有那个有很强调的意思，所以非得知道不可。我们口语化的可能要加那个非得，有没有？好，我来看这个造句哈。阿嘎嘎扎嘎发那吉嘎造杜尼阿嘎因，阿嘎嘎扎嘎发那就是嘎造非得认识这个小姐不可哈。我们的中文翻译就这样子哈，非得怎么样不可，非得点点点不可这样哈，去强调它啦。那因为我们使用阿嘎的话，如果是在爱的话哈，在爱的话我们就稍微就是怎么讲，就是用一定就好了哈。对，用一定就好了。定那这个的话，非怎么样不可哈，就是很强烈的哈。所以我们还是把那个阿嘎跟那个祈使句稍微连接一下，就是只要有阿嘎的，就是很强烈的哦。所以中文翻译就是非点点点不可哦。好，那如果说阿嘎嘎，我还是用福建好了。啊，你试试看，看可不可以？马福建了，不懂。这个福建还是不懂。一样，这个福建就是1、2、3全部都不懂了。这个福建也是不懂。这个福建是不会不懂啊，因为你双重了嘛。哎呀，这个福建就是不会不懂，不会不懂啊。啊这个福建就是不能不懂啊。我们用这个哈，非怎么样不可，非懂不可啦，非懂不可。不是啊这福建，因为你是非懂不可，非懂不可。啊，不对，你的福建是不会嘛，所以你把、不懂啊。对，不懂，那你把那个不懂放在这边，非不懂不可，也就是装笨，装笨的意思。这个福建非不懂不可，就是装很笨的。什么装很笨？就是装不懂不可，就是你要装笨啊，非不懂不可，对不对？那我问你哈，到底是懂还是不懂？慢，就是我问你中文，非知道不可就是不是我问你的那个单词，你刚用的福建了，像你这边哈，阿嘎嘎扎嘎福建是非不懂不可，对。那我问你哈，是我先用那个整句好了。我们再来解。好，你先用。阿嘎干扎嘎福建古是马努尼亚瑞。你的主持是谁？阿嘎干扎嘎福建古嘎拉斯，好了。Semak Nunyara Kusemak Nunyara G 巴鲁好了。所以你的比较好的方式是那个主词啊放在那个最后面，不是中间，就是那个中间嘛。福建的后面，嘎福建，好了，嘎拉斯，有没有？或者是 G 巴鲁都是马努尼亚罗这样子。好了，聊那个。干扎嘎福建G 巴鲁都是马努尼亚瑞。中文翻译一个。部落的事情，巴鲁。你先讲。非不懂不可。所以你翻的话就是巴鲁非不懂部落的事情不可，对啊。好，那我问你哈，那到底你懂还是不懂？还在学习吧。所以我们先看哈，应该是还在学习的阶段。不是，像你看哦，谁叫你要用这个字？因为你这个是否定的那个意思嘛，所以你变成是三重了哈。那你看哦，我们看看第4个步骤哈，步骤4双重否定这边
你看你说阿嘎嘎扎嘎夫吉了，对了，所以你的那个意思是不能不懂呢、不能不懂啊，不是你少了一个不。你看，等一下我放那里。好，我们直接用后面的方式来翻哈。不能不懂，非就是不懂啊。对啊，你听我讲，你看哦，阿嘎嘎扎嘎夫吉尔，中文翻译就是非得不懂不可。非得不懂不可。我写给你看啊，非我们那个的意思，知道哈，所以那个得到的得了，我知道。非非得得不懂不可，所以是懂还是不懂？非懂啊，懂懂懂懂懂。错，是不懂。我跟你讲，非得懂，非得懂，非得不懂不可，就是对，不懂。就是不懂，对，就是那这个感觉好像就是要装笨啊，非得不懂不可。嗯，对，那个中文翻译就是非得不懂不可，那就是不懂，那就是感觉上就是好像要装笨的意思哦。所以你的中文翻译是这样子：巴洛非得不懂部落的事情不可，他就是要故意不懂就对了啦。装不懂啊。对，就是装不懂，因为你是用 forget， 如果你用平常的就很好翻了。谁叫你对啊，用如果我用平常的翻一下就，因为这个很少用啊，好，那个用几乎没咪的呢有用，几乎咪没有用。的再来一个咪的，还是用原来的词吗？啊，你换啊，用我们现在用咪嘛，刚刚是马福给啦，是妈的，那现在用咪的，米福顶也可以啊。三位好了，三位游泳，那三位，但是那个咪跳有三位游泳啊哈，咪三位游泳啊，哎，啊个干炸咪三位是巴罗伊利亚，好，哎，我这边等一下啊，为什么跑到这边？哦，没有改造哈，好，没有关系，这个就反正这个就是嘎扎哈，啊嘎扎比三位，然后呢，后面你的后面，啊个干炸咪三位是巴罗伊利亚，一样的，法路在海边，对，哎，告诉台湾我不得不啊，你用这个啊，你用这个非游你的那个游泳，非在海边游泳不可，非游泳不可，这样子啊，非游泳不可的。对，阿嘎嘎扎比三位是巴路伊利亚了，巴路非得在海边游泳啊，不可，这样子哈，不可哎，所以我们那个我把那个，因为我们的口语，我们的讲国语的时候，好像比较习惯用那个有那个非得有没有？好像大家都这样讲嘛，非得怎么样怎么样不可这样子。这样的话，这样我泼在信息的非得怎么样不可哈。所以我们把那个你的那个词啊，就是放在那个我的那个点点点这边，非得如果是比单位就是非得游泳不可这样。比单位这样。哎，如果是像你刚刚是马福吉尔的话，非得不懂不可，就变成这样。非得不懂不可。哎，好，中最的。中最的，中最的也是有，其实都跟刚有啊，就这个，我们使用这个，因为我们例句没有写上去了，我们就使用这个。对啊，没有啦。
中缀的中缀呢？没有中缀的吗？没有中缀的啊。哦，有啊，我只是没有写上去了。你没有写上去，我们就没有准备。一样啊，一样啊，都是用嘎啊。然后，好了，秀兰姐，你刚刚来，就有练习第任杜米任，来，然后呢？杜米任直接来了。来，再去。Aga kanca ka tumirang ciparut isafi. 翻译。Parut 非得在集会所站着不可。也可以啊，也可以啊，对啊，对啊，没错啊。怎么懂？哎，mata agak kacak katumireng cipalut isafi，就是巴路非得在站在那集会所个集会所不可哦，非得站在集会所不可，这样子。对，好 ，OK 啊，巴路的结束了。好厉害。好，换我们按这顺序。这个中缀的还是蛮少的，反正我们就使用那几个。我们其实要练习的是那个中文翻译啦，所以我们刚刚说哈，摘干燥我们就翻成一定，然后啊嘎嘎燥我们就是我们用后面的哈，非得不可，非得怎么样？非得什么不可？非得什么不可？这样。哦，好，那请换 Alex 好了。妈形动词的阿嘎嘎扎嘎萨格罗古嘎巴伊嘎里古沙岸，对，中文，青年非跳舞不可，在大会舞的时候，也可以，非得在青年非得在大会舞的时候跳舞不可。对，这样可能会顺一点哈。阿嘎嘎扎嘎萨格罗啊，我想一下哈。OK，对，嘎萨格鲁古嘎巴伊比里古山这样子哈。好，那咪型呢？咪型阿嘎嘎扎比弗丁古嘎巴伊比色迪干。也可以，你是使用名词哦，比弗丁阿嘎嘎扎比弗丁古嘎巴。然后呢？比色迪干，比色迪干就是是有两种，你用什么？是时间还是采集的时间？采集的时候。你是使用时间，那地点也是可以。对，也是可以耶。没错。所以那个比斯迪干两种哈，一个是时间，一个是表地点这样子。所以这个比斯迪干地点跟时间都有。对，那通常像这种的哈，到底是时间还是地点？也就是说，我们两个人在讲话，我们有默契，就是我们都知道你讲的那个是地点还是时间了。那通常如果是书写的话，就直接写其中一个就可以了。对，好，那中缀呢？有没有提供一下？阿嘎嘎扎嘎祖米盖古巴嘎隆安伊比嘎隆安，比嘎隆安，蒙古人比嘎隆安是什么？比嘎隆安，是报讯息的时候是这样讲吗？慢是哦，报讯息是比嘎隆安哦。我查那个线上字，那个蔡宗涵慢报信哦，报信息哦，慢了么？嘎隆也是嘎隆，嘎隆爱的嘎隆。是哦，嘎隆爱的嘎隆。是不是有另外一种？
嘎弄就是报信，有没有另外一种？法律你有想到别的吗？好吧？报信，为什么？因为通常报信的都是巴嘎隆爱，就是最下面那一个阶层啊，所以直接起名叫巴嘎隆爱啊，其实他们是报信者、传信者啊。嘎弄，所以说取中间那个报信嘎弄啊，所以没有别的说法。新月有写巴达故事，报信，好，我想到再说。新月巴达故事。哦，对了，巴达故事，巴达故事对呀，巴达故事。哦，所以有两个，是不是？一个是巴杜故事，巴嘎弄，巴达故事，巴达故事，报信。OK，巴达。所以刚刚那个你使用的是主名盖，主名盖是不是？阿嘎嘎这个主名盖，古嘎巴，古巴嘎隆爱伊比嘎伊巴达故事。如果等一下哦，哎，你看哦，现在会有个问题哦，你看你说报信的时候是不是？对。那如果是嘎弄的话，伊比巴嘎弄案哦，好，比巴嘎弄案。那如果你是使用那个巴达库斯，伊比巴达库山，就是那个报信的时间，反正那个 B 什么什么案就是两个，就是干嘛的时间或者是干嘛的地方哦。那比巴嘎弄案就是报信的时间或者是报信的地点。那巴达库山也是可以报信的时间或报信的地点。好，那你看报信就有3种了，有吗？有3种吗？巴达库斯跟巴达路吗？不是吗？然后跟 Alex 的，他是嘎路吗？他刚说嘎路吗？还有那个经验的，经验是巴达库斯啊，巴达库斯，再加我的嘎弄，你看3个报信，没有啦，你的跟那个 Alex 的一样啊，嘎路吗？我嘎弄的哦，都是，好的，去秀兰姐都是。我的妈型是马南南，阿个干扎干南南个古古毛恩都呀，好拜。我非得习惯吃那个小米不可。马南南，阿嘎干扎，阿嘎扎干南南，个古阿古毛恩都呀，好拜。好，南南，好像这个这个南南，好像就是有2个使用，像我们阿美语海岸或是哪里的，好像都会有这种状况，就是好像咪型、妈型都可以，像这个南南、咪南南嘎古都 delete 我用咪对不对？咪南就是变成咪南南，可是像刚刚秀兰姐的马南南是习惯所以当我们变成人的一种状态的时候，它就变成妈型了，马南南。对，马南南。那如果说，所以这个还是要看处境就是说我们当下的处境，因为如果说不知道那个处境的话，我们会很容易误判。因为像我自己习惯那个南南是把它归类到咪型，所以如果听到那个马南南，好像说被学习这样，也可以讲尝试服侍尝试这个东西啊，品尝那就是闽南南嘛。闽南南不尝试。我的意思是说因为那个我们的咪型如果变成被动的时候，就变成妈嘛。所以就会跟你那个会冲突到，感觉上会冲突，其实没有冲突，只是说那个习惯上了。所以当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我以为好像是被动的，
马纳那就是被学习。比如说了，米南南个米单位，哎，我要练习游泳，这样，对，就是那马纳那就是被学习嘛。对。但是，所以这个有时候后面如果马南可南后面是老师也可以讲到习惯呢，马纳那是习惯呢。对对对，我的意思，对对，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当我们使用 minanam 这个词的意思的时候，哈，我们讲说 minanam 是去学习或尝试嘛。嗯。那当使用被动的时候，就变成 mananam。嗯。mananam guguni 主他这个书被我学习了 mananam doagu ami 就是被我学习到什么东西这样。那在翻译上就是讲学习。那如果讲 mananam， 如果你的意思是我习惯了，mananam doagu mi Kumaon。米单位。对呀，好拜。我习惯了，是，对对对，这个就，所以这个要看那个当下的处境哈。哦。对对对对对。用这句可以吧？马南呐，可以啊，可以可以。我只是要解释说，我们阿美语有好几个，有很多就是这种的，就是它咪型也可以，那妈型也可以，妈型也可以，可是只是意义上不一样。一样的字，但是表示的意思会不一样。对对。我只是要跟那个啦，跟那个像 Alex 说一下。妈咪逼这个都可以啊。哎，那我问一下那个秀兰姐哈，如果你使用这个 mananam 是习惯嘛 ，mananam 不可，如果用被动呢，你会怎么说？用被动。哎 ，maminanam 变成马米南南。maminanam 吗 ？maminanam 对，变成马米南南吗？就是这个其实我们很早以前就有讲过哈。像比如说啦，我用最没有，我的妈咪变成将要哦。没有，将要不是被动啊，那个不是被动啊，不对啊，那个我讲说被动啊。我知道了。马嘎啦，马嘎那么就是妈型的哈，就是要把就是变就是妈变嘎，就是马嘎那么。老师，你讲嘎那么嘎那那么呢，会有一个嗯在后面。那个不是被动啊，那个是所学习的，但是好像变成动名词嘛。后面还有啊，嘎那那曼也是有啊。对呀，那们嘎那们呐，嘎那那们嘎那那曼都有。那曼那个给那苏里，但是那个不是被动。那个给那地雷台。我想讲一个啊，那个这个是另外了。意思就是说，我们先让那个好了，我们先让秀兰姐练习那个好了。好，我们待会再回头讲就好了。好，咪型吗？哎，咪型。好，咪型。我讲咪等于了。好。Agak kanca pitengil disutu ya radio， 我又是歌，你非听那首歌不可，你非得听那首歌不可。对，没错。中缀呢？中缀，好，我讲苏啊人，苏木啊。哎。Agak kanca ka semua tu suan nu bangsa， 你非得讲阿美话不可。对哈。对，谢谢秀兰姐哈。好，那个我们再回到刚刚的哈，现在你看啊，这个我们用这个字好了，明人嫩哈，明人嫩是看嘛，那被看呢？满人嫩呢？哎，对啊，因为它是咪型，如果变成被动哦，就是被看，就是满人嫩被看到，满人嫩弄到被人家看到了。那像比如说马瓦杠好了，我们用瓦杠用凡纳了，马凡纳是主动，我知道马凡纳沟通你什么？我知道这件事嘛。那这件事被我知道呢？
被知道呢？ kavanaan 就是加嘎了 makafana， makavana はい哎，因为它已经是妈了嘛，所以要变被动就是 makafana， 就这样子。这个我们以前就讲过了，在你翻以前的讲义就会找到。对对对，好，因为我们其实很少使用那个妈型的被动，很少。好，我们往下哈，我们刚已经，所以我们现在还有10分钟，刚好复习一下这个上一周的、上一周的，我看一下有没有很多。好，我们可能只能讲到这个哈，我们来复习一下哈。我从头来讲哈，我选一个名词词根哈 ，nanum， 我们现在要练习这个复杂句哈，这个巴比巴 maanen 哈 ，B 我们要练的就是这个了哈 ，B 要被 A 叫去给 C 什么东西这样子哈。好，那我从上面这样讲哈，这个是不是上一周的，还是上礼拜？上周的，因为我们一直还没教完，对，一直很难搞定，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哈，没有教完了。我们现在对，那我们再重新弄哈啊 ，nanum 给水的话 ，bananum 好，给水 bananum， mi bananum 就是我直接造句哈 ，mi bananum kaku ji balusan， 对。mi bananum kaku ji balusan， 所以 kaku 就是 A 嘛，我给巴路水。对，你把它弄过去巴路上，我给巴路水，所以但是那个 B 哈，这个 B 这个地方如果是人名的话，或者是那个人称代名词的话，会有那个什么什么案哈，吉巴路山、吉拉南、吉拉南，对，吉伊那案、吉阿公案哈，就变成这样。吉法伊案、吉法基案，所以它是受格哈。那好，我们再往下哈，如果用 B 咪变 B 呢？比 bananum 呢，它变成动名词，变成名词哦，变成一个行为，我做的这件事，这样给水的行为，好，那如果再加一个前面呢，babi bananum 呢 ，A bananum kaku ji balusan， 等一下啊，你看啊 ，A 是我嘛哈，kaku。Papi bananum ni balus 哦，这个时候这个 balus 是 B 嘛哈 ，papi bananum kaku ji balus ji 秀兰结案啊，ji banayan 好了，好，你看哦，我再讲一次哈 ，papi bananum A 叫 B 给吸水，所以是谁给吸水？是 B 给吸水哈，但是我只是叫我是 A 嘛，我叫那个 B 去做这件事了哈。好，那这样子我来造一句哈 ，Babi bananum kaku ji balus ji banayan 是 C，balus 是 B， 所以这个时候 balus 没有受词了哈。刚刚是 bi bananum。你把它弄kaku ji balusan有没有？ ji balusan， 可是这个时候就没有那个案哦。babi bananum kaku ji balus ji banayan 变成这样哦，受词是 banay， 对，好，才有受词的。哎，好，那被动的话，被动我们就先跳过哦，因为它是被动，我们刚刚可能没有用到。那我看一下哈。babi bananum 好了，我们加个 n 好了。那这个被动还是念一下哈 ，ma babi bananum numaku mami babi bananum B 被 A 哈，这个跟那个上面的主动式其实是一样的，只是反过来一样的，只是说那个。那我们来看看主语怎么讲。Ma babi bananum
阿姑。好，我讲到这边哈，你看刚刚是巴比巴纳努嘎姑，巴比巴纳努嘎姑哦，吉巴鲁吉巴那样。那这个时候被动式呢？被动的话，马巴比巴纳努阿姑吉巴鲁吉巴那样，这样可以听得懂哈？可以好，听得懂了，听得懂。所以那个是那个什么？上个礼拜，阿上个礼拜姑，对对对，好，那现在我们要换一个哈，巴比巴纳努门，哦，其实是一样哈，跟上面是一样哦，一个是被动强调，巴比巴纳努门阿姑，努马姑好，巴比巴纳努门努马姑，吉巴鲁吉巴那样，好，所以这个我们现在要练习的是这个最后面的被动强调。巴比巴纳努，所以你们现在，我现在快讲完了，你们现在赶快想一个名词词根。因为我上次有讲过了，我再讲一次好了。好，练习一下哈。所以我们待会哈，因为时间快，我们待会直接讲造句哈，看看能不能成功哈。好，打给下了。哎，我用打给。好，打给杯子嘛。好，造句。我打给。不用从前面了，直接造句看看。直接的。哎。Papi patakisan ako, papi patakisan no mamano kapah to kalasan. 我打慢在教什么？慢。Papi patakisan no mama， 然后呢 ？No kapah。No kapah。会有两个属格了，你看。Papi patakisan no mama ko kapah 是哭吧 ？Mama no kapah 7年之父。那我跟你讲哈，你的 A、B、C A 是谁 ？No galas No 还是 No 妈妈？你的 A 是谁 ？B 要被 A 叫的 ，A 是妈妈no kapah。啊，那你的 B 呢 ？B 是巴卡隆啊呀。那 C 是 galas 啊。好，所以你的 Papi patakisan No mama no kapah。妈妈 no kapah 是 A 哈。哎。Tu pakarungay tu pakarungay tu kalasan. Cikalasan, sakalasan, tukalas 也可以。tukalasan。好，这样子哈，我们来重整一下。Papi patakisan no mama no kapah 好，这边 no mama no kapah。然后因为那个巴嘎鲁奈它是普通名词嘛，所以用 KO 哦。哎。Papi patakisan no mama no kapah ku pakarungay tu kalasan。tukalasan。对。还是Cikalasan、Zakalasan，因为如果 galas 是好像都是galas 一位以上，哎，所以我们会不会用 galas 会不会比较好？慢。galas 这样好了。galasan 啊，对啊，galasan 啊。没有，因为你用的话就还是用galasan 也不好用啊。如果你用的话，那个按就不要了，galas 就好了，有没有？如果用galasan，还表示很多啊 ，galas 他们呢，galasan 哎，如果你不习惯用 galasan，就是用galas 啊，哎 galas， ku pakalungai galas 这样子哦，好，所以你的中文翻译就是那个巴嘎隆爱还是7年之父叫巴嘎隆爱，不是倒酒给这个是被动，这个是被动强调哦，所以你的翻译是青年要被青年之父，巴嘎隆爱要被青年之父叫去给嘎拉斯，要去给嘎拉斯倒酒，对，
敬酒了，敬酒。敬酒，哎，好，谢谢巴鲁哈。还有3分钟，要谁？给 Alex 好了。巴比巴达夫恩你伊那嘎古吉阿玛安，我要被妈妈叫去给爸爸送便当。好，谢谢 Alex 哈。所以 Alex 其实，反而像你们这样讲很清楚比我们还要清楚。好，答复就是便当嘛哈。巴比巴达夫恩就是去被给便当啊。巴比巴达夫恩努马库然后呢？你刚刚说什么？巴比巴达夫恩你那嘎库是吗？吉妈妈安，吉妈妈安。我要被妈妈叫去给爸爸送便当。对，好，还有2分钟刚好。那个秀兰姐，好，我有。巴比巴拿那们努马沟吉那么伊迪苏安难，那么要被我叫去跟你学习。那你的主语再讲一遍。巴比巴拿那巴比巴拿那们努马沟吉那么伊迪苏安难。好。那么要被我叫去给你学习。伊迪苏安难也是可以了哈，可以。巴比巴拿那们努马沟吉那么伊迪苏安难。伊迪苏安难，你可以哈，伊苏安难，所以前面要有个一嘛哈，伊迪苏安难。对，有一个一，对象。那这个一是分开的哈，分开的，没有和。跟迪苏安难是分开哦。好，对，那刚好我们的时间刚好讲到这里，然后还差一个没有去，就差这一个没有练到，没有关系哈。那我们今天时间也差不多，那大概这样。其实这个是比较难的，所以要复习。不过呢，这个很好用尤其在 Mickey Mouse 的时候，你看那个老人家讲话的时候，常常用这样的。有时候因为我们平常说话都是1对1嘛，我对你，你对我这样。像这个就是有第三者，我叫你去给怎么样这样，有第三者，所以这个很好使用。好，那我们今天就老师，下次还会讲那个句型转换的吗？那个地点、时间、攻击那个今天没有讲的，会讲哦。会。OK， 好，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里哈。好，那就晚安喽，各位。好，晚安，谢谢老师。好，谢谢。好来。